这种才有挑战力。啊，就我做这种脏累活了，就做得了。看师傅怎么补这管啊。哪个累在哪里？这个地方，这个啊，对，就这一点点啊。啊，这一点的我还不要紧，你还想怎么样？拿毛巾来。这个你抹过没有？没有新的呀，从1楼拿上来的呀，赖捡的拿上来。进去什么？怕里面摸不到。要有个管。看底下还有没有？看底下还有，应该底下没有，就是接口这个地方，有。帮你开灯先哦。啊，这里有棉签吗？不懂。我摞到里面去看一下。那你看一下，我帮你照，我看得见。你看看不见，它东西堵住了，我擦不到啊。你看那裂纹，裂纹，这个啊，这。哪一根的？2根的。我勒到里面去了。那等它从背面抹了才会得。背面磨的呢？搞，只有那个水管，是吧？我把它手上剪断。裂完，两个，这个为什么变形？这个管子为什么变形？不懂。裂完不要紧，还能动。技术那你就专业的。专业，你才是专业。我现在钻个毛线，我连挂个灯泡我都不专业了。现在对付那种财务啊。你生疏而已，不专业。真的。下面有没有？不懂。那放胶水那个接头，补了，有没有？